要回家呀？是不是风太大了？好，回家。朋友们、同志们，大家上午好，欢迎来到旅途99。我现在的位置，黑龙江省呼玛县，黑龙江的江边，对岸就是俄罗斯。刚才呀，他们几个在地下玩了老长时间了，外面风也太大呀，有点凉啊。他几个叫唤，我给他弄回来了。你看老实的搁这趴着，刚坐这儿，他就爬上来了。我这热乎啊！哎呀，咱们整点饭吃啊，是不是？哎呀，那米饭得炒了，不炒了就坏了。这外面风也太大了，我应该把车横过来，这样能挡点风。你看，他也来了，都来找安全感来了，找暖和地方了啊！我身上哪能容下你们俩呀？啊！风有点大，咱们把该切的都切完了，准备炒饭了啊！这是辅料啊，葱花、蒜，然后有点肥有点瘦的，先炒土豆丝儿，然后把米饭呢往里一炒。这个饭的缺点呢，第一个油大了，咸淡正好啊，咱们掌握一项技术了。另外呀，忘搁酱油了，搁一点解解味儿。吃的干干净净啊，今天饭炒的味道老好了。这火有点湿，螺丝松了，给它紧一下子。我看不行，最好啊，在这个荷叶下面搁一个双面胶，一粘，我再拧上，那样就结实了。都睡了哈，都累了。哎呦，水开了。每天喝茶呀，是咱们一个不能缺少的习惯。本打算刷一下茶杯，忘了，行啊，明天再刷吧。哎呀，继续干活。我发现整这个拖挂房车呀，动手能力不强啊，真不能弄它。哎，这回行了，这嘎都松了，咣啷咣当的，这回好了。宝贝收起来，这是万宝囊，我跟你说，缺啥到这里都能找着了。哎呀，这一个刀片，差点割着手。这个油罐车呀，给这个船加油来了。刚才走了一个船啊，去漠河了。这个船呐，往黑河方向走。他们俩呀，主要是维护这个江岸上那个航标灯的啊。08年之前呢，这个岸上没有这航标灯啊。08年，这不中俄两国在黑峡岛开了一个会嘛？最后啊，把边境线确定下来了。然后咱们国家修了很多这种航标灯啊，这条河只允许中俄两国在上面航行啊，用一个航道啊，不是说你在南岸，我在北岸，不是那样的啊。中俄边境线呢，大约有个4000多公里长，东起黑峡岛，西面啊到霍尔果斯口岸啊。刚开始谈判的时候啊，他们想要这个黑龙江上所有的岛屿，那我们也不干了，是不是？最后这个黑峡岛啊，一家一半。黑龙江的水质相当好啊，因为对岸没有城市，没有人家，有城市也没有几个。咱们这岸呢，城市也不多，也是人烟稀少，所以说它的水质也相当好。水质好以后啊，鱼特别多啊。刚才有个哥们搁这钓鱼来的，钓那有20-30个正常的小白鱼，哎，瞅着可好了。听那个船上的人讲啊，他们说对岸的树林里头啊，野兽特别多啊，什么熊瞎子、鹿啊、狍子呀，过不来呀，咱们也过不去。他们这边没人打，所以说是野兽的天堂啊，动物的天堂。这江上啊，民用船只特别少，几乎都没有，都是各大单位的。你看刚才说那个航道局的，就维护那个航标灯的，再有就是边境管理的。其实管理啥呢？就管理这个咱们这边人呢，别过去打鱼去啊，过去打猎去，是不是？你要去打猎去，那你就上莫斯科了，搁莫斯科坐飞机你回到北京了。开始下午茶了啊！二曲不得，这口味咋的呀？啊？你俩吃吧。嘿嘿嘿嘿，这瞅的。
今天这风啊，呼呼的在刮呀，但是不冷啊，外面不行，得穿外套。你不害怕吗？刚才不绞你脚趾盖了吗？绞你手指盖了吗？还往上上呢，还也不当害怕，不出去了。外面今天风太大。这狗真厉害啊！啊，叼个矿泉水瓶回来了，这就是狗泡。啊，还有游泳的。对面那船呢，好像是在下网的，应该是捕鱼吧。呼马这个地方啊，和俄罗斯的交界，有400来公里长啊，占大兴安岭地区的1半以上的国境线了。他们说呼马的酱油，还有一种豆瓣酱，还有一种老醋，是当地的特产，非常出名。咱们上街里溜一圈，看看还有没有。整个城市是一个大工地呀，所有的路啊全都在修，非常不好走啊，而且还埋汰，都是灰呀。咱们来到比较集中卖东西的地方，买了点冷面，又买的酱。他们说呼马酱、呼马醋比原来好了。哎呀，还得来一桶水，这个水也挺费劲的，应该放这点儿。我搞俩腿夹子吧，车一跑起都是灰，这家伙滑一脸。这个呼马县呢，是因为呼马河而得名啊，在这不远地方，呼马河汇入到黑龙江里了。冷面直接带调料的啊，这些是能出6碗，这搁冰箱里得冻上了啊。我不在家，你们都睡觉了，干啥的三儿啊？啊，满了，冰箱太小哈。他也知道风停了，看树叶一点都不动了。再看看江水，平的和镜子面是一样的啊，缓缓的流啊。在街上走，他们说可能是俄罗斯着火了，天上烟很大，你看那个太阳变成一个红球了，红饼了都。这个小葱啊，是我在18站昨天买的，花了3块钱，刚才又花3块钱，买了一把比这粗、比这还长的那个葱啊。昨天买的时候，我认为它还挺便宜的，但是今天你看以同样的价哈，买的比它还多，比那葱比它还粗。这个买东西啊，也得是，买的越多，经验越丰富。尤其是这个做饭的东西哈，以前我一点也不买，我不知道那个啥便宜啥贵啊。小兔崽子们埋的够深呢，让我全撅一遍才把它整出来。一块大豆腐，小葱拌豆腐1200啊。这是一个熟食店拌个凉菜。我发现这猪蹄子挺好，买了一个猪蹄子。哎呦，哎呀，掉地下！好天咱们都没吃荤了，是不是？没吃肉了。哎，噔噔噔，准备喝头2两。这酒量也不咋地呀，喝3顿了。才喝下是这么点儿，还有一大瓶子呢。没有饭，就是这些菜。今天买这个豆腐的时候啊，是一个老大姐卖豆腐。她每天呢都是中午12点，下午出来卖豆腐的。知道为啥吗？上午啊去那个豆腐厂把豆腐进来以后，然后回到家以后冷藏上，下午来卖。因为这个夏天这个季节呀，一般的商店啊到下午都没有豆腐了，它都上午就卖完了。因为你要早上开始卖，卖到中午以后啊，你要卖不完，下午基本上就酸了。酸了以后，在酸之前吧，你有点冻上，变成冻豆腐了。这个姐妹呢抓住这个商机了，我回家先冷藏，然后我下午去卖，卖的还快，完了就时间还短，这不是减少劳动量吗？今天是烟雾蒙蒙的，看不着日落了。我以为今天还能看着一把日落呢，上面有个大姐，就为了等今天看日落，结果这个天啥也看不着了。黑龙江的水其实真好啊，当地人都往这来洗衣服来，还有很多大老爷们往这来洗澡。刚才有个妹妹搁这洗衣服来的，我问她，我说你们为啥从这儿洗来呀？她说我们从小就在江边长大，用这个洗衣服，用这水洗澡。她说这个水呀，洗完澡以后身上可光滑可舒服了。可能也是啊，咱们有点不太习惯，看着这水有点发黑呀，好像脏似的，其实不脏啊。今天咱们就看到这儿，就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，明天见。